嗨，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今天要来教唱的是《阮经海》啊，这是詹雅文小姐好听的歌曲。不但是詹雅文小姐伊家己唱的而且呢，作词作曲啊，就是作词作曲啦，都是詹小姐啊，詹雅文小姐的作品这首歌呢是4拍子的歌曲啊，也速度呢是114啦有一点快来，我们来看詹雅文的这首《恋情海》《乱情海》啦。咪咪咪发咪哆西，拉西哆西二三来，咪咪咪发咪哆西二，拉西哆西二三来。这个西呢有两个有两个有两个。那后面的这个呢，看起来好像比较模糊啊，拍谁？这不是碳粉不够啊，是电脑好棒啊，直接就帮我们模糊化然后呢，用一个连接线把它连起来。那这个后面这个音呢，我们叫它挂留音常常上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的好朋友一定都听我讲过好几遍。这个音叫做挂留音挂在那里不用唱咪咪咪发咪哆西。拉西哆西，你看我没有唱西西，对不对所以这个音不用唱，直接拉过去。咪咪咪发咪哆西，拉西哆西。来，我们唱歌词，熊熊后面有要记得收要收尾音。熊接眠梦，眠梦做梦了眠梦。一个所在，一个所在，一是促音熊接怀念。念就不一样了跟闽忙就不一样。念是闭口音，念要一下那个闭口一下熊接怀念。一个所在，一个所在同款来继续。瑞咪发发西拉西拉发咪发咪二三四一二三四，来这里瑞咪发发西拉西拉发咪发咪二三四一二三四，那边山还起过过去的那边海，来唱这里那边山。过过去的那边海，海发咪我就加了一个装饰音在这里为什么？因为詹雅文小姐就是这样唱的嘛。海这里我加了一个装饰音这个发你轻轻的就好了还有呢，咱都要唱谱的时候，唱这个发就对。装饰音呢，我们在唱谱的时候不用唱，可是我们要唱字的时候，请一定要把它表现出来。这个发轻轻就好那边山，过过去的那边海，一二三四，再来一次。那边山，过过去的那边海，一二三四，来。还有这个第一遍跟第二遍歌词都一样歌词都一样。然后我们继续来看第3行，发瑞西拉发咪，上面前面已经有一个挂留音了，有没有？有这个 C 就是挂留音，所以这个也是不用唱发瑞西拉发咪哆咪发咪二三，来再来一次。发瑞西拉发咪哆咪发咪二三，来一段往事把公开，这是促音呢好棒棒你有听有注意看是闭口音一段往事把公开
拄则有朋友问讲，是什么意思啊？就是闭口音哈。闭口音是什么意思？就是你这几字唱完，你这个字发音发完的时候，嘴巴是闭着的。不相信你念念看，是不是嘴巴闭着？再来一次，有吼，有闭着，对不对？如果没有闭着，就是念错了啊，请一定要闭起来。一段往事，毋捌公开。来下面我们唱满北情话，满鸡是平平的，满有两个音啊，满请加个装饰音，满北情话，满北情话。藏伫心内，心圈起来什么意思？对，闭口音。心内，请一定要闭起来啊！如果没有闭起来，就变成新闻啊，报告新闻的那个新的新，对，心一定要闭起来哈。新的物件是新的还是旧的下才不闭啊？心肝内啊，这个心一定要闭。满北情话，藏伫心内。好，接下来，发咪哆，发咪哆西啦，2、3、4，1、2、3、4，再来，发咪哆，发咪哆西啦，2、3、4，1、2、3、4。迄年秋天，迄段爱，我们唱歌词。迄年秋啊，秋天，迄年秋天，迄有3个字，迄段爱，尾音是一啊，要收尾音是一。迄年秋天段爱，1、2、3、4。好，我们唱下面的这一字呢。一字一句啊，这是促音。一字一句拢无改变，要有装饰音啊。改，后面要有收尾音是一啊。一字一有拢无改，1、2、3、4。好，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啊。再来呢就是副歌，而且呢主歌有2遍，对不对啊？就是我们唱第一遍的时候呢，上接怀念啊，上接民梦一个所在呢哈。这个迄年秋天迄段爱，已经不知也算不出来，唱到上后壁啊，上后壁唱完间奏过来呢，上接怀念啊，所以就是这样。第一遍请唱第一行，第二遍请唱第二行，不过副歌只有1行哈，副歌只有1行。我们先来唱副歌，然后再来分开把它唱啊，把它唱好来。已经的副歌，西咪西哆哆哆西哆西啦西啦。再来一次，西哆西拉西啦啊！一拍要唱3个音，所以请要速度快，而且要轻的唱才能唱得完啊！不然时间不够，唱不完啊！西咪西哆哆哆西哆西啦西啦，西哆西啦西啦。西哆西啦西啦，前半拍是西，后面是哆西，半拍是哆西。西哆西啦西啦，啦西啦啊，这2个是平均的哈。已经不知也算不出来啊，轻轻啊看过的后来闭口啊，来。已经不知也算不出来，咪哆哆西啦，哆西哆西啦，哆西哆西啦西。1、2、3、4，来这里。
咪哆哆西啦，哆西哆西啦西，1 2 3 4，1 2 3 4。来，我们唱歌词。总共为你哭几摆，总共为你哭几摆，哭几是都是啦，哭几。总共为你哭几摆啊，这里有装饰音，可是轻轻的就好了。摆啊，这里来，再来一次。总共为你哭几摆，1 2 3 4，来，过来，第一拍要休息。哆西哆啦西西啦发咪，哆西哆啦西西啦发咪，来思念闭口音啊，思念是最后的暧昧啊，这里有收尾音是一啊，思念是最后的暧昧，再来一次。思念是最后的暧昧，哎，第一拍又休息，哆咪发咪，哎，再来一次，哆咪发咪，哎，铭记在啊，来，铭记在记忆啊，这里你把它唱成一啊，就不会抢拍了哈，铭记在，来从这里。思念是最后的暧昧，铭记在哆西啦西，哆咪哆西哆西啦西啦，哎，跟前面这个西哆西啦西啦又一样了，跟这里一样啊，西哆西啦西啦，所以要速度轻，而且要慢要快啊，哆西啦西，哆咪哆。西哆西啦西啦，来这里，哆西啦西，哆咪哆，西哆西啦西啦，1 2 3 4，来，哦可恋哦，这个轻一点，哦可恋情海，再一次。1 2，哦，可恋情海。好，来，我们刚刚说过哈，第一次呢要唱第一行，上接花面梦，一个所在。迄边山，搁过去的迄边海，1 2 3 4，一段往事毋捌讲开，迄年秋天迄段爱，1 2 3 4，已经不知影算袂出来，总共为你哭几摆，1 2 3 4，思念是最后的暧昧，铭记在哦可恋情海。好，来间奏完了之后，直接唱第二行。上接怀念一个所在，迄边山，搁过去的迄边海，1 2 3 4，满目情话藏伫心内，一日一句拢无改。1 2 3 4，好，一直唱，唱到这里。哦，可恋情海，
就结束了。这首歌就给您介绍到这里，欢迎到 YouTube 岳云爱唱歌网站来给我们订阅、按赞、加分享拜拜。